欢迎收看刘越国游天下。小度，小度，来了。当前位置。当前位于内蒙古自治区新安河乌兰浩特市城郊办事处洪德东街。走右侧2车道。我今天很生气，我跑了200多公里，到这是一个假景点，什么也没有。拍照。也许以前这地方是个景点，但是后来被城市扩建以后就没了。没就没了吧。我看了一下周围的景点都是什么小公园之类的，咱就走吧。这有点像北京啊，彩虹。下一站野狼谷，看能不能看到野狼。内蒙的乡镇建设还不错，但是乡村建设不行。来回400多公里，将近500公里，我兜了一个大圈子又回来了，啥景也没找着，但是一路上还是很漂亮的。晴空万里，阳光灿烂，又是一个好天气。前方路过海拉尔，不，前面路过阿尔山。阿亚玛阿尔山，阿尔山，我跟你有亲戚吗？你怎么老让我路过你那里呢？你有啥事儿？哎呦，我的乖乖！今天这个云彩可发富了，太漂亮了。说起来，老天爷还是比较公正的，找不着那个景，送我这个景。我可以说，爱看自然风光的人，他就比一般人要长寿。首先说，你看到这样的美景，你什么样的烦恼，你全部忘得个干干净净。你再听我这么一介绍，哈哈一乐。你本来欠人2万块钱，你都不记得了。当然，等你回家又想起来了，那不怪我，你必定还得还人家。我的天哪，这简直赛过60度的北酒，让你醉。这个好看，像一排神仙站在那儿。我刚才打听了一下，这条路上有好几个景点，而且还都不错，我看能不能挨个找着。如果找着了，也算你们有眼福。我找景点呢，主要是拍给你们大家看。我对景点是无所谓，我最喜欢的就是这种大自然的风光。看看中国的大工匠。这桥都是一个一个的，像竖琴一样。火车从上一过，就像弹琴一样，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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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有音乐声，从来没见过那么长。这大概是最长的一段路。哎呀，多拍点美景吧！这500公里也没算白跑。这应该是高铁，每个墩子也应该在30米高。从这上过去，我估计你不要往下看，你往下看的话，你就是坐在高铁里，你也害怕。
在这样的公路上开车，一眼能望几公里，你心里多爽！而且两边又如此的美丽，感觉自己就在一幅画上穿梭。又是收费站，收费站，收费站，200公里6个收费站。哈日诺尔终于到达了，这里边有一个景点还是不错的，带你们进来看一看，保证不会白跑。这个景区呢，虽然4A级，但是这个路太窄了，没有建好，设计的不行。最起码增宽1倍，一个4A级景区也就不错了。路太差了，影响游客。好像到了，这地方好像很热闹，人挺多。哦，看到了吗？前方在地面虚线处掉头。可汗。前方在地面虚线处掉头。出示新城码。我先找个停车位停下来，因为天色已晚，我得赶快航拍一下，要不待会儿太阳掉下去我就没法拍了。这是可汗的塑像，下边那个小的塑像呢，那就是皇帝们的塑像，所有的皇帝都在这儿。待会儿我带你们去找找那个一直打到欧洲的皇帝是长什么样的。这个山头位置选择的很好，而且车都能开上来。你们看到下边的方阵吗？那个方阵，那也是他的神兵。哦，这个塑像是钢结构，然后上面用水泥板把它做出来的。我航拍完之后，待会儿咱步行在这山上走一圈。累就累点，我愿意。啊，还有背后那个湖，那也不错，那地方风景肯定漂亮，咱都进去转一转。到湖那儿应该有几公里，有点远，飞机不知道能不能飞到那儿，我试试啊。飞不到那，反正咱得去，我试一下看能飞多远。谁能想到这群山之中居然有这么一个人工湖？是人工的吧？这地方住了一个大坝，是人工的。但是里边那一片水域是自然的，不是人工的，外边这个是人工的。哎呀，银湖的效果出来了，看银光闪闪。看呀，湖边还有农家乐，公路一直通到里边。我的天哪，真好看！这要是我一个人在这荒山野岭，我还不敢进来。幸亏旅游开发，没有旅游开发的话，你就赶着羊群牛群，你都不敢进来，走迷路了都不好说。
6点钟下班，大家随便进去转，不要钱也不要票。看看，可以穿上蒙古族的服装。我的天哪，进来以后才更漂亮。看看，果然有吃有住吧？哎呦，这草地太美了！咱抓紧走到头啊，然后再往回转。我都没调色啊，色彩应该比这个画面还要漂亮一点。这一大片呢是人造景点，但是服务设施比较齐全。这里的吃住，你看都是新建的，而且很卫生。我的天哪！看看这个流线，这个流线多美啊！就像大风洪水把它冲刷出来一样。我觉得吧，假期你们可以带孩子到这里来玩一玩，尤其是夏天。避暑，让孩子把暑假作业带着到这里来做，保证能写出一个好作文。这个大帐直径至少有60米，你这么看是个大帐，如果飞机从空中看，它可能是个飞碟。观音山蒙古大营，你们就到这儿来住。你们能看懂这块石头吗？要么是陨石，要么就是火山石。我估计应该是火山石，而且被烧的，你看，乌七八糟的。如果没猜错的话，这应该是一块大树被烧的，没烧完。经过亿年万年这种风化和钙化，就剩下这么一个残骸，完全碳化了，看到吗？这地方已经石化了。但是是在这儿发现的。暑假期间，这里是孩子们乐园，已经满山的跑啊。很美，但是我今天晚上不能在这里边住，我得出去，外边的停车场比较大，这地方停车场太小。在这地方度假，傍晚吃过饭以后，就在这湖边散步。你围着这湖面转一圈，估计也要有3公里。你看，天色虽然很晚，仍然有车进来。天快黑了，我要用最快的速度把它转完。明天咱就不转了，因为明天再转就需要买门票了。
这是一个滑雪场，好像已经报废了，砸掉了。啊？怎么砸掉了？哦，大风哦，这地方风特别大。一集还播不完，视频有点长，咱下集接着播，再见。